亚太经合组织会议正在北京召开，11月6号至7号深夜，北京当局对在京访民进行大规模清查搜捕，大批访民被抓。租住在北京郊区旅村的访民汤树秀披露，7号凌晨大批警察突袭旅村，撬门入室进行打砸抢，并抓走了40多名访民。11月8号因房屋被强拆，常住北京深渊的南京访民汤树秀向新唐人爆料说，6号到7号深夜，北京警察连续对旅村实施大规模搜捕。汤树秀说，7号凌晨，北京丰台区公安分局朱家坟派出所的警察带领着至少20多名保安，拿着铁镐、铁棒、大铁锤进入旅村，见人就抓，见东西就砸。40多名访民被抓，其中包括他有残疾的哥哥。我哥住在这边，好多公安到这个里面来，让我哥开门，我哥开门了，结果把家砸砸了。他们拿着斧子，拿着东西砍，家里面砸得一塌糊涂，像土匪一样的。不光是这边，还有寿宝庄呀，他只要是访民在家全砸。汤树秀说，7号深夜到8号凌晨，警方再次大搜捕，连那些侥幸逃脱躲在山上的访民也被抓了。警察声称，不让访民住在北京，并对他们打砸、抓捕，都是上面的指示。今天晚上，北京为了埃塞特会议，把所有的访民，把是能抓的都抓，走到路上的也抓，火车站也清，然后到我们那个驻地那里抓。我们前天晚上已经抓过了在驻地，然后这几天我们就像躲猫猫、打游击一样。但是8号凌晨躲在山上的居小林也还是被抓捕，并被送到了北京九进庄黑监狱。据说目前他已经被南京警方带到了南京的驻京办关押。新唐记者李运、金童采访报道。